我是卡迪尔rahman，新疆哈密的树郎，绣花的男的。这个刚开始的时候，好多人我讲这个不喜欢、不认可我，男人哪有绣花的那样子？我很小的时候，我出生地方是天山乡我们村里面，我们的周边的人全是画画的、剪花的、绣花的人比较多。原来是我的姐姐绣花，我画画，画完以后剪完以后贴到布上以后，我的姐姐开始绣。我画剪辑的那个花，姐姐绣完以后给我看的时候，我特别高兴。我是农民嘛，就这个，生活的压力也很大。我的现在的那个2个小孩，因为晚上绣花，就这个增加自己的收入那样子。我想的持续传承下去，那个是我喜欢的工作，最开心的工作。我不停地干，这个一辈子不开花的树没有，它一定开呢。2010年的时候，哈密传统工业工作站成立了，哈密思学的春天来了。就那个第2天开始，我去工作站，我的生活，一个农民的生活变了一个工作。以前的设计师没有见过牡丹呀那样子花，他们自己的心里面的花可能很简单的元素画出来的一个根上可以开上牡丹，也开上荷花，也开上石榴花苹果、葡萄还有梅花等等等好几种图案设计出来了。Güllarning shunga o'xshash bir narsa qilib xuddi shuning sharqirab tushgan suv qilsanglar xuddi oqib ketib o'zinglar tuyolmay qaraysizlar, shundaqmi? Masalan, uzumlar, yo'giylar masalan chiqas uch-chuqizdan qarag'inglar keldi.他说了，你是一个设计师，你千万不要忘掉不要丢掉我们的哈密的文化，哈密刺绣文化那样子。那个时候我特别感动，为什么？我想到我们的哈密人汉族、回族多民族特别喜欢我们自己的文化那样子。我们的哈密的各民族的团结，很早就抱到紧紧的那样子。国家给了这么好的平台感谢我们的党。感谢我们的国家，感谢新时代，祝我们的花开心开了我和我们兄娘花开了。